前驻台代表林议员在昨天晚间因为癌症病逝台大医院，享受68岁。林议员向来被视为谢系大将，在政治路上始终相挺驻日代表谢长廷。而经过一整天心情的沉淀，谢长廷在今天首度在日本公开露面。他说自己曾经有记一则录音，要林议员坚强活着等他回来，没想到最后还是天人永隔。谢长廷短短40秒钟的谈话，看得出来非常悲痛。我们非常不舍也非常伤心语气中难掩悲痛。谢系大将、前驻台代表林应元11号晚间病逝台大医院，事隔一天，谢长廷依旧难以调适心情。他是一个有情有义的，对乡土有热爱的一位政治家，那跟我也关系也很密切。谢长廷脸书放上两人合照，从年轻气盛到白发出现，政治路上始终相伴。谢长廷说自己有心理准备，但听到噩耗仍然久久说不出话。上个月更从日本寄回录音，要李应元坚强活着等他回台见面，最后却天人永隔。非常伤心，本来我还有个录了一段音寄给他，说希望他等我回去，想不到他先走了。当年谢长廷参选总统，林应元就是竞选总干事，甚至谢长廷当上民进党主席，也没忘记找老朋友接下党内秘书长。安怎报答你哈？因为我这个人一无所有，我唯一即摆当做的出两工。曾经一起苦行百里，如今李应元却先撒手人寰，谢长廷终究来不及见好友最后一面。记者宣胜芳日本报道。